大学一书是四书中的一环，是立身治世的书，岑子所作，书中分八条目纲领。今天后学针对济公活佛师尊注解纲要制作成有声影片，此内容都是先天注解，没求道者可能有些难理解，有求道者大致没问题，但愿大家都能融会贯通，明心见性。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至善，知止而后有定，定而后能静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，物有本末，事有始终，知所先后，则近道矣，则自解剖，则被利刃，合成则字，背是宝贝，刀是宝刀，宝剑己是宝贝，宝剑宝刀是老母赐的宝物宝贝，者智识也，智慧也。当初一会用宝剑宝贝，智慧剑开辟地球，中国世界成一个锦绣国土，现时未会到，需用宝剑宝刀智慧剑，智识斩断凡尘，斩断残密，不可残密缠身自死，宝贝个人老母有赐，有赐宝贝就是现今回家要用，愚者不能用，过智者亦不能用，假智者亦不能用，真智慧真智识，真用斩断凡情，斩凡尘，斩断规则，则是真正有才能。家佑法则，诗曰：宝剑老母赐在身，悟透真理斩凡尘，脱出离笼飞彩凤，放开金锁任至亲，智慧宝剑斩凡尘，回归天堂再安身，恶用赞备落地狱，枉费救度众仙真。感谢你的研读，下一集是静字解剖，欢迎你继续研读第56集。